我是太 happy 的老板 Golden Ding。 那时候我是在古晋第四，我揣这个酒，然后我那时候我喝的第一个感觉是，哎，这个酒好喝，会有很顺的感觉，所以我会认识到这个酒602啦。第一次听到的时候，我那时候没有什么感兴趣啦，可是后来是朋友介绍，我就揣一下，我发现会这个酒喝下去好喝哦，真的是好喝。我觉得这个沙拉瓦酒是我们的光荣啊，我觉得这么好喝的酒，我必须要推广给初步人知道这个酒了。通常现在顾客喝了，他们的 feedback 都是很好的，都是好评的，他们说喝了后很顺，然后很香，然后说第二天也头不会痛。我觉得未来应该是很大的发展的，因为它给我来说，因为我本身也是喝酒的人，可是我喝这个酒后，我觉得这个酒非常好喝，然后我觉得到未来以后会成为我们沙拉瓦之光，这是可以推广到全世界啊。